之前，咱先来感谢。赐我活命5万的主，我用搁一摆用坚定甲诚实的心来仰望敬拜。这时，阮要用诗歌来开始阮今日的敬拜，求你拍开阮的心门，完明着你的真理，为阮的嘴来学乐吟诗，感谢欢喜上帝你的恩典，我来感谢祈祷，奉上靠主耶稣基督来祈求，阿门。咱先来念一摆，你再来歌词。我心大欢喜，注定身边。虽然伫世界，哪阵伫天，做上帝护士，满心欢喜。救主用保卫，使我前行。但我爱保佑，迷日学乐。为我主耶稣赎罪功劳，但我爱保佑，迷日学乐。为我主耶稣赎罪功劳，迷日学乐会记的，咱大家就是爱，对早时一直到学乐，暗时你要困嘛是爱学乐，感谢上帝对啊。要困无祈祷的，也是要困有祈祷的，要困无祈祷的举手，要困之前无甲上帝讲话举手。但是啊吼，但是足忝的时阵会记，咱要睡觉嘛是爱感谢上帝，为虾米？顾守咱今仔日安怎拢平安，对无？所以咱嘛是爱学乐吼，爱来感谢。好，来咱来唱一首歌，虽然讲足熟的吼，不过吼，咱词可能无记的，咱等下记好调啊吼，来。我心多欢喜，主的心地，虽然的世代那阵离离，最终的我，好生活里，有主有保卫，使我前进，当我爱得了你的有路。为我主耶稣赎罪功劳，当我爱得了你的有路。为我主耶稣赎罪功劳。来，咱一个所在，咱咧唱歌的时阵会记的吼。虽然咱歌唱，但是咱嘛是爱加减爱看谱吼。咱虽然讲无认捌，但是你爱记的。咱伫上尾啊遐，第一个主耶稣。赎罪功劳是无对，但是我也是主耶稣赎罪功劳，要点附点不太一样来，再来重来。我心多欢喜，主的心地，虽然的世代那阵离离，对上帝护士，我心多喜，有主耶保卫，使我前进。当我爱保佑你的有路，为我主耶稣赎罪功劳。
主耶稣上最功能，拢相像哈，咱大家来唱哈，1、2、3，当我爱不会记哦，这首诗歌哈，嘛是一个，这个词哈，是一个车妹哦。这个词哈，它是瞎子的女孩子写。咱敢也唔免看，对吧？伊都会晓写词啊，咱敢要去看来，为我主耶稣，1、2、3，为我爱不忧。满心欢喜，为什么？这首歌讲我心大欢喜，注点心意，实在会讲国语叫做有福的确据啦。吼，咱互上帝祝福吼，这是有证据的呢，唔是无的呢。吼，所以你呐，有无？上帝咱唔知咱会大欢喜，你心的欢喜是安怎？因为上主耶稣踮伫咱的身边啊，对不对？就算你今仔日有苦难，也是有欢喜，你拢会甲，但是你拢会安怎？咱拢会讲安怎？感谢上帝，对吧？咱就是先甲上帝讲啦，多谢，咱会就是讲，咱先甲上帝讲啊。当你有困难，当你也是欢喜的时阵，第一个就是啥？感谢上帝，就是先甲上帝讲话，对吧？就是上帝甲咱拢踮伫咱身边嘛，随时照顾咱，所以咱是真有福气的人哈。